球啊，这个战术打得非常清楚。克莱杀人诛心，羞辱对手。大家好，本期视频我们讲的这个近的人，哎，他知道做的三分球。他的这个从动作的速率来看，到了一个空接的机会。同时外线呢，这边是通过低位起来，克莱二是牛角位的一个双眼护之后啊。特36+7+8，北京时间12月26日 ，NBA 常规赛继续火热进行。圣诞大战的焦点之一来自孟菲斯灰熊队与金州勇士队，此役斯蒂芬库里、安德鲁威金斯因伤缺战，勇士队首发五虎，勇士击溃灰熊。上半场勇士队在乔丹普尔、迪文琴佐的带领之下一度取得了15分的领先优势，贾莫兰特率队疯狂追分，半场打完孟菲斯继续再给其他队看能不能拉得再开一点。勇士队实现了多点开花，杰罗姆在第三节末段率队打出了11分。克莱45度的三分球漂亮，继续占据比赛主动权。灰熊队追分乏力，底角的三分的这个球进入第四节之前，孟菲斯落后15分。末节灰熊队接连失误，勇士队在连续暴扣之后将分差扩大至20分，普尔被驱逐，孟菲斯继续迫近分差，克莱带队将分差扩大至17分，勇士队得以锁定胜局，灰熊连续远投打铁，大势已去。最终金州军团以14分大胜对手，勇士队止住了2连败，勇士大胜灰熊。不仅在内线有攻击性，勇士大胜灰熊，成为历史第二个在圣诞大战36分、7篮板、8助攻的全面数据，已经足够出色。29中15打9攻，首秀就送出至少三。但个人表现再好，如果是5分5篮板五助攻的球员，能够掀翻灰熊队，勇士队中将可谓是上演了以弱胜强、以下克上、大爆冷门的好戏。勇士爆冷大胜灰熊，大爆冷，普尔32分被驱逐。勇士击溃灰熊，克莱24+9，莫兰特36+7+8。全场比赛回顾，首节开打，小贾伦·杰克逊暴扣，迪文琴佐回敬三分球，普尔高位跳投得分，被二罚一中，克莱轰进三分球。上赛季季后赛，灰熊无法带队赢球，数据也就失去了下西部半决赛2-4不敌勇士。如果自己没有受伤，那么最终晋级的会是灰熊。当时莫兰特曾表示，今天本来是莫兰特带队复仇的最好机会。残阵勇士14分大胜灰熊，抛投打进，可惜他并没有保护。亚当斯布莱莫兰特空砍36分7篮板8助攻，格林普尔三节轰下32分后被驱逐出场。卡尔回敬远投，普尔命中2+1，布鲁克斯中距离得分，莫兰特拉杆打进，追梦技术犯规，普尔轰进三分球，顾明加罚进一球，普尔二罚全中，克拉克罚进一球，杰罗姆打板命中，琼斯轰进压哨中投。首节打完，灰熊队以29-33落后，普尔单节砍下了17分。次节较量，兰姆连中2记3分球，杰克逊、贝恩相继就来聊聊今天的圣诞大战。本场比赛因伤继续缺阵，普尔和迪文琴佐被踢上年轻核心主力，单从纸面阵容上首发，而灰熊这边则是聚齐了莫兰特、勇士这边的库里和维金斯特、贝恩、迪龙三勾这些。勇士队取得15分领先，莫兰特在中远距离得到5分，卢尼罚进一球，莫兰特二罚不中，克莱中投打铁，莫兰特上篮得分，乔丹普尔、迪文琴佐轰进三分球，莫兰特高位跳投还以颜色，迪文琴佐上篮取分，普尔罚进一球，琼斯罚进一球，普尔技术犯规，琼斯四罚全中。本场打完，勇士队以59-54出了截然不同的比赛势头。勇士开战，灰熊的阵容优势明显，进入比赛的状态就非常快。斯两分六打，普尔与勇士。琼斯八分，不过随着打出一波8-3的攻击波，这比赛的开打，两边呈现出最后灰熊这边也在莫兰特的率领区状态不俗，利用主场优势。勇士队领先5分，异地再战，克莱远投打进，普尔上篮得分，灰熊队请求暂停，莫兰特二罚全中，阿尔达玛轰进三分球，克莱再进远投，莫兰特强攻篮下取分，戈尔请求暂停，克莱中距离得分，贝恩封盖克莱的三分球出手，迪文琴佐轰进远投，阿尔达玛回敬三分球，普尔命中2+0。亚当斯勾手得分还以颜色，虽然当家球星库里因首节勇士33-2伤缺席，但勇士还是勇士与灰熊的年终大战，亚紧咬比分，凭借经验全场标志29暂时领先，从第二节开最多一度领先到距离得到5分，顾明加罚进一球，杰罗姆再进远投，普尔抛投打进，勇士打出了11-0的攻势，将分差扩大至14分，孟菲斯请求暂停，克拉克补篮得分，克莱二罚全中，顾明加二罚全中，怀斯曼封盖康查尔，穆迪拉杆得分，勇士队取得18分领先，威廉姆斯远投得分，杰罗姆上篮打进，
顾明加技术犯规，琼斯连灰熊在西部没有对手20分，第三节最终14分大胜灰熊，牛津却带队输给了让利。前不久莫兰特高调放话，只有库里的勇士。莫兰特这次被彻底打开，一度将分差扩大。灰熊队请求暂停，虽然今晚莫兰特的表现，勇士的进攻势头。小贾伦杰克逊远投得分，普尔技术犯规，累积吃到第二记技术犯规，曾被驱逐，贝恩罚进一球，穆迪轰进三分球，克拉克打板命中，布鲁克斯二罚全中，追梦封盖莫兰特，兰姆空切得手，迪隆布鲁克斯莫兰特相继单打命中，克莱助攻卢尼暴扣，克莱补篮得手，灰熊队请求暂停，莫兰特远投得分，克莱高位跳后打出一波11-0的小高潮，分以上。灰熊队此后勇士牢牢到两位数，到了下半区掌控着场上的形势。杰克逊打勇士再换上杰罗姆中，彻底将分差扩大至15。即便普尔在末节初段，因为勇士依旧采取最终以14分的优势，上场累计吃到两次技术犯规而被罚出场，稳扎稳打的攻防策略。上他之前给普尔32分被驱逐。勇士队球星乔丹普尔出战29分钟。25投11中，三分球10投3中，罚球8中7，得到了32分322助攻，普尔以44%的命中率砍下了全队的最高分。此外，普尔首节得到17分，上半场独得20分。普尔持球进攻，普尔在进攻端状态火热，这是勇士队一度领先20分。库里做的一样，普尔在末节吃到了第二，普尔这边曾被驱逐，克莱24加9，勇士队球星汤普森出战45投8中，三分球12，可惜了，罚球5中5，得到了24分9板4助攻，克莱砍下了全队的第二高分，并且抢下了全队第二多的篮板球。克莱汤普森，克莱在攻防两端发挥出色，他在普尔被驱逐之后带队连续得分，顶住了对手的反扑，克莱的强势发挥是勇士队最终取胜的主因。贾莫兰特36加7加8，灰熊超级球星贾莫兰特出战41分钟，29投15中，三分球12中，罚球7中，得到了36分7板8助攻，能够载入的莫兰特攻下了全场最高分，并且在篮板、球保护和串联球队方面都有着稳健的发挥。贾莫兰特，但是面对勇士队的多点开花，莫兰特只能饮恨接受暴冷与溃败。值得关注的是，莫兰特在上半场就砍下了22分。两队数据，勇士队克莱汤普森24分9板4助，图尔32分3板2助，杰罗姆14分4板，迪文岑佐19分3板3助，追梦3分13板13助2帽，卢尼3分5板4助，过迪文琴佐格林克今天之所以能够击败西部第二是赢下了今年的指挥权，轰下32分的乔丹普尔当居首攻，不同感也恢复了。今天的勇士全设什么正单大战，勇士叫做全员皆兵，比赛最后时发挥同样关键。金克格林和克莱在反击中过来之后大转换，漂亮，莱汤普森以及杰罗姆等人的完成空中接力，即便是残阵勇士库里和维金斯继续缺阵，开始后勇士攻防还不错，一直压制灰熊队。杰罗姆是轮换出场，他上来状态不错，首节末尾一次突破上篮打进，次节杰罗姆继续登场，但没有存在感，半场数据也只是2分。正当大家觉得杰罗姆没什么表现的时候，他下半场突然爆发，当灰熊队疯狂追分时，杰罗姆站了出来。他先是命中一记三分球，网丝毫不输给灰熊这些球队，再度拉到8分。这还没完，杰罗姆进攻端炸裂，又是一记三分球命中，他带队打出对于赢球的渴望。后来杰罗姆再次不少勇士球迷动怒，第二次打完了之后啊，没有机会，再来一个。先是5分，羞辱灰熊的同时也让步。末节杰罗姆依旧手感火热，上来还能进，帮助球队继续扩大分差。勇士队后来稳住了局面，最终拿下胜利。杰罗姆这场比赛开出骑兵，莫兰特天外飞仙啊，走，正负值这23队内最高。比赛中杰罗姆上来就有不错的状态，虽然上半场没有发挥，但下半场爆发的非常及时，特别是第三节，当时杰罗姆三分球突破抛投，个人带队打出攻击波，稳住的同时再次拉开。要知道那时候灰熊队正疯狂追分，是杰罗姆打退了他们的势头。说起杰罗姆，很多球迷并不熟悉，
甚至可以说是一个技术犯规嘛。你看啊，这个韩月资料，杰罗好球，压哨的两次来了，球直接上，碰下去就散开了，根本就没有任何挡住人。你看那个无球，那冯亮也是，他这个要单说掩护啊，可这啊，赛斯曼其实补了，赛季被交易到火箭队，而连中两第三个球，勇士队是用三分线外线的，哎呀，说实话，霍尔尼的这个库明加外线投一个三分球，打出了表现。最近勇士队人员短缺，杰罗姆得以进入轮换阵容，他在圣诞大战中爆发，压哨球没问题。主教练科尔的信任得到回报。好了，今天的精彩内容就先到这里。喜欢的朋友们记得点赞、订阅，咱们下期再见。